水果。先说草莓吧，草莓已经吃完了，一年一度红颜草莓99.9块的时候就要买，我觉得要等到它69.9块的时候再买。山姆上的草莓已经比别家晚了，当时他专门给了一个提示说，我们之所以还没上草莓，因为草莓的甜度还不够。它这上面也会特别标明自己是平均甜度11的草莓，另外是每个单果大于20克，有270项的农残的检测，90天的生长周期，整体来讲，它的统一化跟标准化可能会做得好一点，都够甜，但是它不像是就近产地的那种，它的香气就会比较淡。它的品种是红颜嘛，它本身也是不是那种突出香气的，更多是一个酸甜口的草莓，挺好吃的。但是也就那样，也不算特别便宜，我觉着正常水平吧，正常5分6分吧，基本款嘛。因为今年我特别喜欢吃香野，升级了，也不是升级了，香气会我一直喜欢香气更浓的一些。之前其实比起红颜，我也更喜欢吃张基这种酸甜都少一些，整个吃起来就淡一些，香气会给的多一点的。红颜的话，你必须得地头刚摘，会感受香气比较明显。那确实是。运送的话，它到手就是一个酸甜，只是吃酸甜口的水果，可替代性就很多。然后是蓝莓吧，这个云南的超大蓝莓，洗了一小盆，每个都是大于20毫米的，里头的个头还是非常大的。又到了一年一度，让我感叹，人还是要赚钱，就是享乐还是真好。山姆现在蓝莓是1年不断货，但是产地会不停的换。在大概1、2年前，我还只买国外产的蓝莓，国内的之前的蓝莓又干瘪，又不好吃，又贵，对，又小，水分也没有那么足，没有那么脆。但不从去年开始，就有一大批这种花香蓝莓，或授权或没被授权的，大量的在国内铺开了。国内现在蓝莓又新鲜又大颗，品种又优秀，有那种比较强的香气，皮也不是特别的厚，当然还是有一点扎嘴。它的酸甜度和它的甜度也比较高，还有水分比较充足，也比较脆。它的品质也很均匀，它品种对基本上不会有甜一颗酸一颗，你要猜盲盒，70%、80%都是非常好吃的，水准在线的那种。它有的时候有几颗甜，有几颗酸，但我觉得这是蓝莓的特性，因为70%、80%都是好的。类似于吃牛排撒海盐，它不要撒太均匀，撒那种大颗粒，深一口浅一口，给你在一块牛排上光靠盐就能给你一个很多的滋味的层次的呈现。蓝莓也是，你吃2口酸的，吃1个甜的，因为吃太甜的我们一般都不会给宝宝，吃好几口才能给他半颗，我觉得他可以吃的。他不适合吃这么小吃这么甜的，以后可还得了？以后要怎么办？这个阈值就会被不断的拔高。说，我说这种档次的，可能搁2、3年前只有在西荣记的餐前甜点才有这个，但现在已经普及了，是吗？真的是很便宜。这个贵吗？69.9块，600克，1斤多，那比起当初可便宜多了。原来20、30就一小盒那种1颗梅的，在超市里头买。打分8.5吧，8.5都可以买冲这个20云南蓝莓，就是吃了一会儿的这个波板，但是山姆它老换这个供应商，产地现在都是智利的，是最便宜那个3勾的2.5千克，过一阵儿就该上什么加拿大、澳洲贼贵的那种车厘子了，比那个。前一阵我们买99块钱1000克的时候，对，那时候又贵又皮，现在就是一个正常应季的水平了，它脆，非常的甜，充足。反正我不是特别喜欢这么甜，就齁得慌的那种，我喜欢，非常的优秀，就是一个满足你对所有车厘子应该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模样的东西。有一个点，如果你觉得它有一点点坏了，你就不要吃，跟没关系，吃车厘就是容易拉肚子。就是我区5斤车厘子，我一个人我都能搞定它，结果我吃就会比较多，吃完就拉肚子，连着拉了3天。就这样，它里头有大量的就是天然的这种糖醇啊之类的东西，像那种拉不出给它吃那种什么果胶糖醇啊，什么这种让它促变，对你一口气吃多了，而且它成熟度又这么好，里头又甜成这样，它里头含有这种大量的促排的成分在。它还有高纤维，便秘可以适当的多吃一点这甜的，是不是？普通人一定要适量，而且看着点，然后一口一个停不下来。然后我们已经买了有1周了，看我现在仔细检查，我也不觉得哪儿会有什么问题，没有什么问题。
冲，但是要适量，打个分儿，我觉得给8分吧。8分吧，我8.5分。